一，王丽坤参加跳水节目，堪称一跳而红。她被网友们称为素颜女神，素颜出镜太惊艳，给观众留下深刻印象。王丽坤长相清秀，素颜的模样很惊艳。二，周韦彤跳水穿着时尚泳衣，没有选择专业跳水服，结果频频水下走光，都是一身泳衣惹的祸。三，贤子，她才是勇气可嘉，原来只是感受跳水台高度，结果从一米跳到十米，成功攻克十米跳台。四，刘雨昕，她的跳水身姿妙曼，身材是真的好，腹部平平，一点赘肉都没有。五，温雅，著名双语主持人温雅，简直就是跳水的颜值担当，长相甜美。六，蔡妍，韩国流行歌手蔡妍，一上舞台劲歌热舞，一上跳水台就恐慌了，水池中像受惊的小猫，因为他是不熟悉水性，